经转过来很久了哎。一枪可以的。有看到了，看到了。对，有，谢好，我谢。看到了。好。有位是各位贤贤，晚安。今天放后写带读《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》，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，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，此挺紧转过，我惊搁念唔对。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，坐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袍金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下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腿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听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
是灵统察得经，三观大地慈悲助，这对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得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周补蓝眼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耳刹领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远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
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听脸红华显神通，得起照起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衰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
古方列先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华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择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姓赵氏长云，吴丽香，弟子沈同舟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冯黄玉贵大德，回向于弘黄玉贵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会菩萨慈悲做主，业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愿冯黄玉贵大德，愿弘黄玉贵大德往生弥勒净土中，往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龙，莲开便见慈尊龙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盐湖，在随菩萨下盐湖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师、各位贤贤，晚安。好，感谢碧香组长。感恩组长慈悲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好，感恩各位点禅师大德，慈悲，晚安。各位领任慈悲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各位坛主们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各位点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各位护领任晚安。再见，再见，明天见。黄坛主呢？晚安，晚安。